仲費的安排，我們現在未有一個計算在這裡，我想最終的結果都應該是將會破產。我會說如果給我去後悔的話，給我知道所有結果，給個機會我去後悔，我會說我不會參與這個選舉。當選舉一個人民的授權的一個過程是會輕易被一個沒有人民授權的政府去推翻的話，我看不到為什麼我會參加這個選舉。當然我沒有水晶球，我亦都沒有這樣的能力在我參與選舉之前知道這個結果。搞補選都不會參加？是來到這個 moment 我看不到我參與一個會隨時被人家 overrule 的選舉的意義是在哪裡。